大家一定飲過啤酒噶啦，我就覺得又苦又飽肚咁咯。但係今日就帶大家試下精釀手工啤，佢哋嘅啤酒同我哋平時飲開嗰啲係完全唔同噶。世界各地有很多不同的手工啤酒，在澳门地方細細的情况之下，都有一个属于澳门自己的手工啤。有三个年轻的店主将东方的茶融入于啤酒里面，我们一于来一个中西合璧。香片茉莉啤酒用了特级的茉莉花和香片，还有茉莉花的纯露增加香气，非常适合喜欢喝花香茶味的人。菊花普洱啤酒用了胎菊和普洱感精酿，菊花味和普洱的香气互相结合，发酵之后得到完全的释放，达到完美平衡。明太子忌廉意大利面，软滑口感的甜忌廉加上大大嚿的明太子，非常之满足啊！脆眼香烤鸡翼用了秘制酱汁腌制，焗到鸡皮微焦，再配上清新的柚子酱，吃下去一点都不怕腻啊！用岩芝士一口牛，将牛肉切到一粒粒，煎到鲜嫩多汁，再铺满厚厚的烧芝士，淡淡满足。呢度仲有几款嘅特色小食，样样都系适合用嚟送酒噶，又唔使惊听到大大声啲人喺度劈酒，随时仲会有老细同你倾偈添。澳门本土手工啤酒，服务员用心推荐及讲解，环境安静，适合小酌。手工啤風潮崛起，可以令到大家試到很多不同地方出產的啤酒。這裡的手工啤很多都是來自於台灣的，還有聽聞這裡的東西都是很好吃的，讓我們試一下。台虎金桔啤酒來自台灣的手工啤酒，用新鮮全粒的手榨金桔和啤酒花，酸中帶甜的香氣，在放鬆的時候喝就最適合的了。台式檸檬沙瓦，用上當地的檸檬結合天然發酵的酒精濃度，凸顯了檸檬本身的清新和花香，在這裡就可以輕鬆暢飲得到最地道的台灣味。影釀無骨炸雞，用上了無骨的雞翼加上自家的調料，炸到金黃色，咬下去多肉多汁，無骨的雞翼都是適合我這些懶人。30隻特盛雞翼山，一聽個名字就知道多到成座山咁啦。有成30隻雞翼咁多噶，仲配上咗5種最多人叫嘅醬，咁多種口味就唔使驚唔飽同埋食到厭啦。海陸空漢堡拼盤，分別有牛肉、雞肉同蝦肉，再配上咗唔同嘅配菜，漢堡嘅大細啱啱好，仲可以一次過試曬咁多種口味添。除了有得飲有得食之外，這裡還有很多地方給人現場打卡的，最大特色就是這裡有很多不定期的現場音樂表演，很有氣氛的。創新融合街頭小食，不定期有現場表演，手工啤酒種類多。